周伟在朋友圈发文称，当时王力宏形象过于完美，导致大家不相信自己当时的爆料，对李静蕾的遭遇表示同情，也对王力宏的薄情寡义非常失望，最后赋诗一首：山崩海誓恨匆匆，良缘却是一场空，严冬难挡春雷战，真相终显岁月中。还是熟悉的周伟画风，